speak Chinese. Why not? Just Thai, beauty you Chinese. 你好。Repeat after me. 10。同意，那就开。哎，来了。他爹呀，车底的安全不？据我观察，没发现敌情。哎呀妈呀，累死我了！别人抓着。抓就抓，我豁出去了。整天的东躲西藏，像做贼似的。干啥呀？结婚4年，生仨丫头片子，这老四在肚子里也不小。过2天生下来不就好了吗？生，哼，咋又尿了？来，让帽子接着。那玩意儿不漏啊。这里边有个塑料袋，平时防雨，关键时候接尿。来，捡点没对准呢。你就倒了吧。倒了能行吗？这玩意儿到底儿都罚款，干脆。烟瘾还犯了。外国烟头一个比一个臭。日子真是越过越穷，想吃点啥都吃不上。你呀，给孩子起个名都起不好，海南岛、少林寺、吐鲁番，这是啥名？自打生仨丫头，你妈那脸跟长白山似的。你妈跟长白山似的。你妈跟长白山似的。你妈像长白山。你妈像长白山。哎，你呀，都整你是个啊！啊！你打，你往这儿打，往这儿打，你往这儿打，你往我肚子上打，你打。小点声。哪把头啊你呀？哎，我求求你不行吗？我给你跪下不行吗？你看把这孩子摔的，当时就没声。我给你唱个歌吧。我不稀得听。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跺跺脚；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转个圈儿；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再转个圈儿吧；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跺跺脚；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跺跺脚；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有动静，快跑！来人了，你快点跑啊你！传大米，传大米，传大米，传大米呀，传大米！哎呀，我以为谁呢？原来换大米那小子。虚惊一场，我以为街道主任呢。我说来吧，咱接着说呀。啊，刚才说哪儿了？说到想当年咱俩人恩恩爱爱，欢欢笑笑，比翼双飞，郎才女貌。对。对。我在家做饭，到了晚上一吹灯，你就给我讲故事。啥吓人？我跟你讲啥，吓得你直往我怀里钻，特别温柔。你还说呢？自打有了这些个孩子，对，咱的生活水准明显的下降了。开会喽！我说有动静。哎呀，又有动静，又有人来了。你先撤，我掩护。中。开计划生育会了，只生一个好。开计划生育会了，只生一个好，我们大熊猫列外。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. This is its syllable 10. Repeat after me. 10.